you for taking Strengthen Neutral.没事儿，我们不是约好了要一起看电影吗？下次我们再约吧。那好吧，拜拜。你快点。那一年我们16岁，第一次为男孩心动。哎，好看吧？拍个照片让我迟到20分钟。那可是成也。那你把口水收一收好吧。能有多少个知己？一个眼神就心有灵犀，迎着阳光写下青春的诗句。乘风追雪，他把我的礼物送给别人了，他怎么能那样啊？也曾一起承受年少的伤痛，一起度过青春的感动。喂，文文，君君，你什么时候放假呀？还不知道呢。哎，我忘了跟你说，下个月我来找你。啊，等一下，先不说了，我朋友叫我了。哦，好吧。成长总免不了分别，那一年，除了彼此，第一次称呼别人为朋友。Hello， 你在干嘛？我在出差呀。你看我们好久没见面了，这不是见着的吗？这怎么算啊？回来记得找我。纵然世事纷繁，我们度过的那些午后依旧日朗风清，声声入耳。纵使世界再大，只要有你当好同频的朋友，我就不是孤身一人，也足以面对生活烟云。喂，文文，你在哪儿？我现在就过来找你。